女高音跟男高音的演唱，实在太精彩了。再说一次，各位乡亲，今天买的票实在值得，实在值得。接下来呢，古筝演奏，咱今麦请这个庄秀义女士。庄秀义女士呢，目前呢是国际日报的迄个主任。另外一位呢，演奏者呢，刘桑如小姐。刘桑如伊即马是，伊要演奏一首《采摩藤的小姑娘》。上的就是由宝岛合唱团林秀琴小姐所演出的《18姑娘一朵花》，跟苏拉小姐
唱了一首《绣荷包》，林秀琴小姐唱，大家鼓手欢迎一下。会长、各位贵宾，欢迎大家光临。本人代表宝岛合唱团，先为您唱一首《18姑娘一朵花》，祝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谢谢。Thank you。谢谢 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接下来我要请我们的大陆的小妞苏拉小姐唱一首《绣荷包》。谢谢。